老婆，明天啊是你生日，提前送你个礼物。什么呀？你喜欢的。哇塞，你真买了呀！你们俩等一下，我去给你买瓶饮料。大壮哥，你怎么那么舍得给他花钱呀？他脾气大，又不温柔，比我可差远了。只要你愿意，我什么都行。你是他闺蜜，请你自重。我从不在乎我老婆花多少钱，我只在乎她开不开心，快不快乐。我没钱的时候是她陪着我吃苦，现在我有钱了，给我老婆花钱是应该的。哎呀，大壮哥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江姐，你老公欺负我。我和我老公结婚都十年了，他是什么样的人我很清楚，他欺负你。说话很温柔，像一颗石头，坚定的镇住我心都破。美女啊，作为女人啊，一定要懂得自尊自爱。你啊，不配做我老婆的闺蜜。